要去火星建基地，首先有强大的运输工具。计划使用8枚500吨级的固体火箭发动机助推飞翼式航天飞机。航天飞机并配备4台250吨级的甲烷或氢液氧主发动机及其他辅助发动机，利用水上平台辅助滑翔起飞，提高运载负荷。目标是可以将500吨的货物送到火星。这样的设计方案涉及多方面的技术和工程挑战。动力与推进系统，8枚500吨级的固体火箭发动机能够提供巨大的初始推力，确保航天飞机能够克服地球的重力并进入太空。配备的4台250吨级甲烷或氢液氧发动机，则用于航天飞机在太空中的轨道转移和火星着陆过程中的推进。起飞方式，使用水上平台辅助滑翔起飞是一个创新且具挑战性的方案。水上平台需要足够坚固以承受航天飞机和货物的重量，同时还需要设计合适的滑行和起飞机制，确保航天飞机能够稳定地离开水面并进入空中。火星着陆，航天飞机需要在火星上实现垂直起降，这需要先进的飞行控制系统和火星大气适应性设计。火星的大气密度和地球大相径庭，因此需要精确计算和控制飞行轨迹，以确保安全着陆。要在火星建立实验基地，首先要足够功率的电站，太阳能发电远远不够。目前要建造一个如红宝石核潜艇功率大小核电站，设备重量至少500吨，所以航天飞机运载能力要500吨以上。